第十二课，小花猫给外婆送鱼。生词：外婆，外婆，外公，外公。故事，故事。跟，跟。商店，商店。植物园，植物园。下棋，下棋。赶，赶。自己，自己。勇敢，勇敢。孩子，孩子。已经，已经。长大，长大。外婆，外公。故事，跟。商店，植物园。下棋，赶。自己，勇敢。孩子，已经。长大。哪天来下棋？哪天是假期？这是给自己的礼物。这是给司机的礼物。姐姐给外公打电话。奶奶给我讲故事。姐姐给外公打电话。奶奶给我讲故事。我跟妈妈去商店。妹妹跟姐姐去植物园。我跟妈妈去商店。妹妹跟姐姐去植物园。小华跟小红一起下棋。哥哥跟弟弟一起打乒乓球。小华跟小红一起下棋。哥哥跟弟弟一起打乒乓球。小花猫给外婆送鱼。猫妈妈让小花猫去外婆家，给外婆送两条鱼。小花猫说：妈妈，我不敢自己去，你跟我一起去吧。妈妈说：你是个勇敢的孩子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自己去吧。妈妈在家洗衣服。小花猫说：好吧。妈妈再见。水跟水好，白云跟风好。风往哪里刮，云往哪里跑。
蜜蜂跟花好，小花抬头笑，我跟同学好，大家唱着歌，一起上学校。星期天，我跟妈妈去外公外婆家，奶奶常给我讲勇敢的孩子的故事。你怎么跟自己下棋？商店的对面有一个植物园。我已经长大了。姐姐常给外公打电话，奶奶给我讲故事。小花猫给外婆送鱼，妹妹跟姐姐去电影院，小华跟叔叔回家，妹妹跟我去学校，哥哥跟弟弟一起打乒乓球，小华跟小红一起下棋，爷爷跟奶奶一起吃饭，外婆，外婆，孩子，孩子，下棋，下棋，商店，商店，故事书，故事书，竹字旁，跟，跳，踢，跑，跳，跳，路，路，跑，跑，踢，踢，跟，跟。婆，顾，跟，商，棋，赶，字，海。